这段时间你就委屈些，作为补偿，京郊的50亩良田归你了。”听到这话，我刚想反驳的话，一股脑咽回肚子。呸！有便宜不占王八蛋！荣礼见我沉默，又叹了口气。我知道你不想和我共处一室，但为了你的名声，今晚我不能走。你放心，我不会碰你。说着，他替我卸下繁重的头饰，而后拉下帘子，同我睡在了一处。尽管我觉得我俩中间似乎还能再躺2个人。2，但荣礼紧闭着眼，房内安静的只有龙凤花烛燃烧的声音，我也不好出声。只是谁能告诉我，心上人近在咫尺，却能看不能吃，还对我有着不一般的误会？到底是哪一步出了差错呀？我不由陷入苦苦思索。莫非是荣礼心有所属，所以才故意编造这些胡话，打算让我知难而退？我疑心自己发现了真相，捏住被子恨得牙痒痒，内心无能怒吼：到底是哪个不长眼的横刀夺爱啊！我爹是大将军，亲娘难产早逝。于是刚出生的我在大西北跟着一群大老爷们长到了9岁才随军回京。国公府就在将军府隔壁，但第一次见荣礼是在皇宫里。我很少见到这么漂亮的小郎君，不是从未见过。荣礼精致得像个瓷娃娃，我一见就很欢喜。10岁前男女同席，我捏住2个倒着果酒的白瓷杯凑上去，亲自喂到了他嘴边，还不忘有模有样学着副将李二叔撩人的语气：“小郎君，你生得真俊。”荣礼当时噌一下脸就红了。见有戏，我连忙乘胜追击：“不过你眼睛是不是不好使？撞我心口上了，得赔银子。”他一言不发，只是变了变脸色，最后系下腰间的玉佩递给了我。嘿嘿，我都懂。用李叔的话来说，他这叫害羞。初次见面，大获全胜，李叔的撩人大法诚不欺我。我心满意足地收下玉佩，临走前还不忘和他碰了个杯。在西北的时候，我听婶子们提过，新婚夫妇是要碰杯喝什么酒的。虽然还没到年纪，但先下手为强嘛。晚上最好不要梦到我，梦里聊天，我也是要收银子的哦。对了，我叫温锦书，你叫什么？小郎君内向话少，好半天才在我的注视下蹦出了2个字：荣礼。回到将军府，我把这件事告诉了李二叔。他听了夸我有天赋，要我收好这枚玉佩，说这指不定就是我们的定情信物。定情信物？那我是不是也要送他一个东西？见李二叔点了点头，于是我开始精心准备。玉佩触手温凉，雕刻精美，上边还刻着一个荣字。我苦思不得，最终只能忍痛割爱，在第2次见到荣礼时，送上了我的爱宠小蛇。当时荣礼大概是从没见过这么漂亮的小蛇，惊喜的脸瞬间白了，还主动抓住我的手臂，和我挨着站在一块，甚至在我耳边客气说：“多谢温姑娘好意，你的祝福我心领了，但这份礼太过贵重，烦请你带回去吧。”我拒绝，送出去的礼哪有收回的道理？奈何荣礼十分执着，好半天才肯说实话，指着我腰间的香囊说他其实更想要这个，还愿意拿银子和我换。你生辰哪有让你出银子的礼？我瞪大眼睛婉拒了白花花的银子，痛心之余伸手让小蛇钻回我的袖子，又将香囊解下递给了他。生辰极乐，还有温姑娘也是你该叫的吗？希望下次再见面的时候，
你能识相点儿。第3次见荣礼是在郡王府，他双手奉上一袋沉甸甸的银子，却一脸别扭说他不知道该叫我什么。我干咳一声，看在银子的面上，羞涩开口：在西北，大家都唤我一声温小娘子，你若是嫌称呼太长，可以直接叫我娘子。后面2字没有说出来，就被一道娇滴滴的女音打断：阿里，既你要来，怎么不提前和我说一声呢？众人起哄道是明华郡主。我未曾见过他，据说他年初随太后去望月山庄小住，近几日才回京。他一来就挤开我，亲亲热热挽走了荣礼。但荣礼走的时候，回头对我说了声温小娘子再会。思绪回笼，我心中已经有了猜想，荣礼心底的那个人不会是明华郡主吧？是了，只能是他。未出阁的时候，我听说太后娘娘有意给2人指婚，不知为何没了下文。紧接着国公夫人亲自来将军府提亲，谣言不攻自破。但如今细想，荣礼和明华郡主同在上京一起长大，若不是我，他们或许才是众人津津乐道的青梅竹马。一夜无眠，新婚夫妇第2天还要给公婆敬茶请安。见我眼下乌青一片，荣礼思忖片刻，又掏出了几张地契塞在我怀里。你放心，我昨夜的承诺全都作数。我冷笑，在西北，夫君心里藏人一事若传出去，可是要被娘家人吊起来打的。但看在银子的份上，我什么也没说，气鼓鼓别过脸，不肯看他。不过荣礼能不能动一动脑子？我顶着少夫人的名头，上哪儿去物色新郎君呢？锦书模样生得真好，我只得了荣礼一个孩子。你虽为我家心腹，但我定将你当作亲女儿看待。日后若是有人欺负你，你只管和母亲说，我为你做主。国公夫人雍容温柔，一番推心置腹的话让我感动得两眼汪汪。我从小就没有母亲，能得到您的疼惜是孩儿的荣幸。国公爷事务繁忙，应和2句就走了。荣礼站在一旁略显无措，等接收到2道炙热的目光，他才连忙开口：荣礼也定会为温小娘子撑腰。母亲皱着眉不悦道：都已成了亲，怎么还叫温小娘子？想是郎君见母亲待我极好，心中吃味，不免与我生分罢了。母亲，咱还是不要强人所难了。我佯装大度，又委屈着往国公夫人怀里钻，不仅哄得母亲斥责他，还逼得荣礼不得不依着规矩唤我一声娘子。管他荣礼心中藏的人是不是明华郡主，如今既和我成了亲，我又怎么可能让到嘴边的鸭子还飞了呢？国公夫人气恼荣礼，怕我俩因此生了嫌隙，于是叫人套上马车，令他领我上街去玩。若你回府时2手空空，我定不会轻饶了你。我心中大喜，这一招以退为进，实在好用。温娘子请。荣礼在称呼上还有些别扭，但至少叫我如了意。下马车时，我将手搭在他身上，不由脸红心跳。隔着布料我都能感受到男人健硕的臂膀，简直不输任何一个远征西北的将士。母亲之命不得不从，娘子忍忍。身边的丫鬟奴仆多是国公夫人的人，荣礼只好握住我的手。一股暖意传来，更是叫我春心荡漾。那是自然，有母亲的助力，想必很快我就能成功拿下荣礼，不过是时间早晚的事。
我和荣礼在热闹的街市上走走逛逛，身后的马车不知不觉已经堆满了东西。千味楼的烧鹅，娘子可愿赏脸一尝？刚巧有些饿了，荣礼这一提议可算是撞到我心坎上，装了一天的冷脸险些破功。我忍住口水，端庄点头：“你请我，我哪有不答应的理？”谁知他眉目低垂，唇角带笑的温润模样，险些叫我看吃了眼。天爷呀，这世上怎会有如此俊俏的郎君？不过还好，是我的郎君。我心情大好，跟荣礼并肩走进千味楼，没等掌柜的带路去雅房，一道熟悉的女声蓦然响起：“阿里，竟真的是你！”回头看，是张扬夺目的明华郡主。我心一紧，猛地看向身侧之人。荣礼脸上还挂着浅浅笑意，目光所及是明华。在确认时，那抹笑意已经消散，却全然不妨碍一股无名之火在我心底熊熊燃起。搞什么呀？在我面前眉目传情，当我这个正妻死了不成？呀，温锦书也在，也是巧了。明华郡主言笑晏晏走上来，试图如从前一样挤开我。我生怕闻到她身上那股浓郁的香味后吐出来，下意识战术性后撤，却忘了还拉着荣礼的手。哐当一声，荣礼被我当成肉垫摔坐在地上。明华郡主一脸惊愕，旋即嘲讽出声：“本郡主竟不知自己何时有了隔空推人的功夫，竟能让你摔成这样。阿里，这便是你娶的心腹。”爬起来后，我捋了捋鬓间散乱的发丝，并不理会他，而是转身埋在荣礼的胸口前呜咽道：“夫君，我腰疼，都怨你昨晚。”荣礼身子一僵，明华郡主更是直接炸了：“温锦书，你装什么？前些时日你还拉弓射箭夺了彩头，本郡主看你身子骨好得很。郡主尚未出阁，不理解罢了，锦书不怪您。你……”眼看明华郡主气得手指发颤，荣礼将我护在身侧，应声道：“郡主若无要事，在下便陪娘子先行离开了。”阿里，不过是成了亲，难道你从此就要同我生分了吗？明华郡主一脸哀怨，荣礼脚步一顿。我心中大叹不好，好你个明华郡主，从前在我面前说什么和荣礼是兄妹情深，现在总算露出马脚了吧？在下不敢高攀郡主，儿时戏言怎能作数？见荣礼神色自若，明华郡主叫人送上2封请帖，愤而甩袖离去。下个月初8我生辰，这是请帖，锦书，你会来的，对吧？语气意味深长，耐人寻味。荣礼看都没看请帖，抵住我的脑门说：“娘子若是不想去，便不去了。躲得了一时，哪躲得了一世？再者说，荣礼如此避嫌，我更怕他只是在我跟前做表面功夫。去，当然要去，我为什么不去？”明华郡主这一小插曲并未影响到我的好心情。美滋滋吃完大餐后，我便和荣礼打道回府了。见我心心念念是真喜欢，自此以后，荣礼每每下职都会顺路亲自为我烧一份千味楼的烧鹅。不过这都是后话。第2日，荣礼陪我归宁，非但在我爹面前对我百依百顺，甚至还将我夸得天花乱坠，吓得我爹趁他去净手的间隙，拉我到角落偷问：“闺女，你给他下蛊了？这种事可千万使不得啊！”
我纠结片刻后，还是没有告诉他这都是荣礼在做戏，只顾作轻松调侃。怎么？难道你亲闺女配不上国公府独子？那哪能呢？我爹立即反驳。随后，这位半生驰骋沙场的老将军脸上难得浮现出了一丝难为情。只是他刚刚说你才貌双冠，温婉端庄，还称你秀外慧中，慧心完志。爹想不通，瞧着这小子挺真诚的，但这到底是嘲讽你，还是真夸你呀？我一时语塞，恰巧荣礼走了进来，才得以顺势解脱。他给我塞了个暖烘烘的手炉，朝我眉眼弯弯。手这么冰，仔细点。对了，刚刚你和岳父大人在聊什么？没什么。我迅速移开视线，却仍挡不住身体无端燥热起来。美色误人，美色误人啊！我爹的目光在我俩之间来回审视，最后哈哈大笑，又掏出一缸深藏多年的女儿红，说要和荣礼喝个痛快。荣礼不胜酒力，很快就喝了个烂醉。好在出门右拐就是国公府。这一夜，醉酒的荣礼只能乖乖任我摆布，大摸特摸。青天大老爷，谁家正经娘子连摸夫君身子都只能小偷小摸的呀？看着醉卧在身侧的荣礼，摸累了的我不由收手叹息。荣礼，你可千万不要让我失望。扪心自问，谁也不希望自己的新婚夫君心底藏人，哪怕他是京中第一美男，可若他只愿和我相敬如宾，无一丝真情，那我也不会委曲求全，了却残生。很快就到了平芳赴宴当日。荣礼虽是贤侄，但这几日正逢年关，有点忙不过来。他是国公府独子，等老国公爷退下来，只能是他承袭爵位。但荣礼也不想被人指摘碌碌无为，想在官场上有所作为。我理解并支持。你忙你的，我一个人去就行了，难不成他还能生吃了我？况且郡王府的生辰宴一定有许多好吃的，若我吃得不开心，走就是了。荣礼轻笑出声，我若得了空，便立即去找你。我应声道好，但荣礼还是亲自送我到了郡王府才走。彼时明华郡主听了通传，兴冲冲走出来，见只有我一个人，不禁蹙眉道：阿里呢？怎么只有你来了？夫君公务繁忙，便只能由我单独前来为郡主庆贺。不过夫妇一体，明华郡主又宽宏大量，想必不会计较，对吧？自9岁归京遇见荣礼，我几乎满心满眼都是他。明华郡主也算得上是我为数不多的朋友。可嫁给荣礼时不知味后再来看他，我忽然惊觉他看荣礼的眼神，分明是和我一样的炙热目光。明华郡主忽然脸色变得古怪：你这也是要和我生分了？锦书不敢，就在此奉上国公府贺礼，愿郡主平安喜乐，早日得觅良人。话音刚落，他冷笑出声，想不到成了个妻，你脑子竟变得灵光，还如此牙尖嘴利。那本郡主便借你吉言。我心猛然一颤，他果真喜欢荣礼。那荣礼呢？你知道荣国公夫妇希望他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吗？克己复礼，进退得当。温锦书，本郡主也奉劝你一句，不属于你的最好还是趁早放手，免得到时落得个被休弃的下场，那多丢人，是吗？多谢郡主告知，不过我定会和郎君长长久久，劳郡主挂心了。我和明华郡主这下算是彻底撕破了脸面。故而在宴席上，
他也处处为难。在座各位不乏才子才女，那咱们来玩点有意思的飞花令。此话一出，许多道意味深长的目光时不时落在我身上。大家都知道我笔墨不通，但和我关系一般。今天的东家又是郡主，明华郡主还特意点了我。锦书嫁到了国公府，阿里有好大一间藏书房，加上有他教导，你肯定进步不少。不如就由你起头，怎么样？这1个月光顾着贪吃玩乐，别说念书，就连管家李氏我也才跟婆母学了个皮毛。我攥紧拳头，好你个明华！没等我想好怎么婉拒反击，一道陌生男声响起。这么多年，飞花令也玩腻了，不如先由我来为大家舞剑助兴。裴炎，你……明华瞪圆一双美目，可话还没说完，好剑出鞘。一袭月白色衣裳的男子飞跃而起，舞剑动作利落，观赏性极佳，剑锋划破空气的声音直叫人连连拍手称好。听旁人提醒，我才知道，原来这是兵部尚书家的大公子。舞剑终了，顾着裴炎的面子，大家都闭口不提什么飞花令。我顺势上场耍了一手红缨枪，之后借口身体不适离席，明华郡主只好放我离开。郡王府的后院美景是专门请江南名将设计的，别具一格。我坐在亭子里吹风散心，裴炎忽然出现。你我非亲非故，不过今日之事，还是多谢你了。他主动和我保持了距离。少夫人，天下之事皆为利来，我帮你，自有我想得到的东西。裴炎给我的感觉和荣礼很像，说话都高深莫测。我最不喜欢这样，于是我耸耸肩，坦然道：我不懂这些，但你帮我解了围，我会记住你这份人情。裴炎有点意外，你很不一样，难怪。不爱读书，确实和你们不一样。我不是这个意思。那是什么意思？这话不是我说的。我和裴炎双双朝一侧看去，是荣礼。荣礼，你怎么来得这么快？走到我身边时，裴炎还给他让了路，但荣礼一反常态，没有点头道谢，这不像他。难道是出了什么事？荣礼轻哼一声，叫人看不出是喜是怒，复又沉声道：没有，可若我晚些来，恐怕就要出事了。我疑惑发问：哪里出事？后院。我顿时大惊，一直沉默不语的裴炎却笑出了声。裴某不知，荣兄竟这般爱说笑。不敢，真论起来，荣某还少你半岁，实在担不起这声兄长。我连忙扯了扯他衣角，心想这家伙莫不是忙的脑子出了问题。连我都听出来裴炎是在客气，平日里也不见得荣礼这么直愣愣啊。在下还有要事，先行告退。好歹人家裴炎帮了我，不说还人情，也不能让荣礼出口冒犯了他。于是我率先开口：没事，你去忙你的，再会。裴炎走后，荣礼也领着我离开了郡王府。但一路上的气氛忽然变得有些微妙。长时间相看无语后，我和他双双开口：你今日到底是怎么了？你怎么会和裴炎在那儿？我干咳一声。明华要让我玩飞花令，裴炎帮我解围，正巧在后院碰见，聊了几句，然后你就来了。我说完了，到你了。荣礼脸色稍有缓解，同样干咳一声。我忙完后告假过来，没在席面上看见你，怕你一个人出事。见他脸色仍然不好，语气也像是未说真话的样子，我也歇了追问的心思。
还有，我欠了裴岩一个人情，你对人家客气点。想起荣礼今日的态度，我实在担心。马车停了下来，荣礼没有正面回我，只在扶我下马车时补了句：“我自有分寸。”荣礼开始早出晚归，他步履匆匆，每天能和我说的话变得很少。直到有天，他忘了给我带烧鹅。躺在我身边的时候，我还隐约闻到一股不寻常的味道。你喝酒了？荣礼解外衫的手忽然一顿。下职后，同僚拉着我喝了几杯。很浓吗？还好。你最近很忙。我坐在铜镜前，一边拆着头上不多的钗环，一边发问。铜镜里的荣礼一如从前，脸上却少了几分鲜活的生气，好像是从郡王府回来那天起，他就这样了。到底是出了什么事？有点，时间不早了，你明天不是还要陪母亲去庄子吗？早点歇息。他不想说，我怎么问也没有结果。这样同床异梦的日子，我开始厌倦了。第二天视察完庄子，回来的路上，我顺路去了千味楼，谁知正巧碰见了裴岩。好巧，你也喜欢这里的烧鹅吗？裴岩笑着摇了摇头，在下是专门来等你的。等我。二楼雅间，我眼看着裴岩关上门，心里还有点发慌。有什么事非要单独聊？是关你夫君荣礼，你就不好奇？我起身的动作一顿，抬头正巧对上裴岩意味深长的眼神。当晚，荣礼依旧未归，没在正常下职时间等到他，我便叫人套上马车，直奔上京最大的酒楼明香轩。刚下马车，迎面就碰上刚从里边走出来的荣礼。真巧啊！原来荣大人平常都来酒楼处理公务，可真是叫人开眼。荣礼没料到能在这见到我，先是惊讶，等要解释的时候，有人已经替他开了口。早知道锦叔你要来，我便安排再晚些了，也免得叫你白跑一趟。明香轩的包间可不是随时都有。明华郡主紧跟在荣礼身后，施施然走了出来。真好，两人站在一块，实在般配刺眼。我懒得理会他的挑衅，直勾勾望着荣礼。我需要一个解释。荣礼嗯了声，随后抛下明华郡主，跟我上了回府的马车。是同僚带我来的，和明华只是凑巧碰见，而且我并没有和他一起用膳。第几次了？这是第一次，但你放心，我没有做对不起你的事。我做了个深呼吸。现在是碰巧遇见，下一次呢？这些偶遇的把戏，荣礼看不出来，难道我还不知道吗？若不是裴岩告诉我，你还想瞒我多久？你和他见面了？不，我没想要瞒着你。见我语气不好，荣礼明显有点着急了。他向我解释了同僚是如何将他哄骗到明香轩，然后明华碰巧出现的来龙去脉，字字真切，不似作假。昨日的酒真是同僚从家里带的，我不骗你。那你怎么解释这些天你夜夜晚归？荣礼被我说的一噎，好一会儿才开口。我只是有点烦闷，有时事多，便主动留下多做了些。因为府内多了一个我，让你不自在了，是吗？我冷笑，渐渐开始对荣礼心生不满。怎料他竟冲上来，按着我的肩，激动道：“不，才不是！你很好，是我不好，此番都是我的错，日后我定按时回府，不叫娘子担忧，你别气了，好吗？”说罢，他又开箱寻了好些丝锦，小心翼翼塞到我手里。“都给你，还有钥匙，
我的银钱都给你。讲真的，如果没有明华郡主，看着这样的容礼，我会怀疑他是不是也心悦我。可若是心悦我，又为什么要在新婚夜说那样的话？乃至成婚后的每一天，对我既疏离又亲近呢？我想不通。但裴炎也说了，这是明华设计的局，容礼或许真的不知情。看在银钱的份上，我可以原谅他，仅此一次。容礼果真说到做到，每日按时归家，白天里做了什么都事无巨细和我报道。哪怕有时我吃着瓜果并不耐烦听，他仍言笑晏晏。娘子可以不听，为夫却不能不说。我无语地翻白眼，但看在容礼的小金库给的干脆份上，我好歹也给了他好脸色。毕竟他有时买烧鹅还得管我要10两银子。那张羞红的俊脸，光是瞧着我就能多吃下2碗米饭。久而久之，气也就消了。只是这样小打小闹的日子并没能持续多久。邻国夜袭西北小城，来势汹汹。年关将至，皇上不愿意大动干戈，邻国也同意和亲。不过对方狮子大开口，张嘴就是30万两黄金做陪嫁。为此，这几天朝堂并不太平。容礼这下是真的忙起来了。我生在西北，见过不少战役，深知邻国是贪得无厌的家伙。你这次若是妥协，他们只会变本加厉。见京中风声大多倾向和亲，我不由为边陲小镇的子民们忧心。敲定主意后，直接回将军府找我爹谈心。谁知刚进院子，就见到我爹穿着练功服在舞枪。闺女，你也是为了西北这事来的？我疑惑，什么叫也？还有谁来找你了？我爹皱了皱眉。容礼今早在朝堂上主动请战，难道不是你们夫妇商量的意思？他这几天都睡在书房，不是他一个文官请什么战？这不是胡闹吗？这么大的事情，容礼没和我说，肯定也没和婆母他们说，不然哪还能让他齐全地走出国公府？可不是吗？早朝皇上还是更倾向和亲，都在吵呢。这小子突然主动站出来说愿意领兵出征，大家伙立马都慌了。不过最终没让他去，你爹我还能打。还有，叫一个毛头小子去领兵，哪打得过羌国那群老家伙？我爹呵呵干笑，我却渐渐拉下脸来。听说原本皇上选定了和亲公主，爹，你知道是谁吗？好像是明华郡主。我离开了将军府，独自一人想到千味楼买份烧鹅疏解心情，却听见街头巷尾都在讨论荣礼和明华感天动地的事迹。郎有情妾有意，我反倒成了鸠占鹊巢的恶人。忘记我是怎么走回将军府的了，只知道头疼欲裂，心脏也窒息到快呼吸不过来。甚至在门口碰见裴炎，我也无心打招呼。少夫人，裴某想求你一件事。说。他朝我端正行了个大礼，将我吓得一激灵。好端端的，你做什么？裴某想请温老将军联名上书为国请战，在下亦愿意随军远征西北，不胜不归。我仔细打量了好几眼裴炎的神情，忽然我笑出声来。你是不是以为我会劝我爹不要去？裴炎，若真要我选，大西北才是我的家。我爹在后院练武，有什么事你自己进去找他商量就是。言毕，我绕开裴炎回了国公府。荣礼正巧站在门口，不知道朝我和裴炎的方向看了多久，但也无所谓了。听说你主动请战？
我一脸笑得轻松，走到他面前，说着就抬手狠狠甩了他一巴掌。荣礼满眼诧异：“你都知道了，娘子莫气，我只是……我清楚，你是为了国家，为了子民，可你也是为了明华不用和亲，所以决意以身试险，不是吗？明明处理这件事的办法有很多，但荣礼偏要这么做。你可知道，现在满京城都在传扬你和明华郡主才是佳偶天成，你便是这样才我脸面为国请战的。嫌我挡路，可以放我归家，没必要这样折辱我。我也不是非你不可的，荣礼。”荣礼脸色陡然一白，我却连打他的心思都散了，心灰意冷并非一朝一夕促成，早该结束这段同床异梦的婚事了。等我爹领兵出征后，我们就和离吧。荣礼，我和荣礼的关系降至冰点，我们开始分房睡。因为朝堂上的事，荣礼和父母也闹得很不愉快。局势瞬息万变，在京中舆论和多位大臣联名上书的双重夹击下，皇上最终同意出兵，命我爹为主将，多名将军从中辅佐。其中就有裴炎的声音：“锦书，我是在早朝上临时想到的法子，皇上重名声，只有这样才能让他放弃和亲的想法。”事情了结后，荣礼每天都来我房外罚站，一站就是3个时辰。他不断想着法子哄我开心，但我都无动于衷。说到底，你只是不在意我。这一天，我终于打开房门，荣礼见到我不由展开笑颜，但下一刻他的脸便僵住了。这是和离书，你签好字再送到将军府，我要回家了。锦书，我不想和离。我冷眼瞧着他，有点好笑。新婚夜，你说若是我有看上眼的郎君，便放我归家，这话还算不算数？荣礼脸色一白，接过和离书的手有些颤抖。是裴炎吗？我摇摇头，掏出那枚多年前荣礼送我的玉佩，还给了他。原本是你，荣礼，但我现在不想喜欢你了。荣礼的身形忽然一晃，眼底藏着复杂的情愫，有震惊，有喜悦，也有难过。我回到了将军府，荣礼仍一天不落地来将军府找我，然后被李叔揍一顿丢出去，周而复始。但这天将军府来了个不速之客。明华郡主，你走错了吧？国公府出门右拐，慢走不送。明华经过和亲风波，早已不复当初的明艳高调。我几乎没有见过她打扮得如此素净。但这和我又有什么关系呢？温锦书，谢谢你。明华咬着下唇，神情没有一丝别扭，当即就给我扑通一声跪了下来。我暗暗惊讶，但勉强保持镇定。这又是你的什么花招？对，还没告诉你呢。我和荣礼已经和离了。谁知明华奉上了他的小金库，紧接着朝我行了个大礼。之前是我对不住你们，这些是我的赔礼。郡王府早已败落，当初幸得太后肯收养我，可荣宠的代价便是替她真心疼爱的孙女和亲。紧接着明华话锋一转，我知道你一直都喜欢荣礼，而他也一直都心悦着你。是我从中作梗，以为只要不让你们知道彼此心意，我就还有机会。说不触动，怎么可能呢？但都已经提了和离，说再多的往事，那都过去了。我错了，我实在错得离谱。这一次，若非有你们夫妇2人，我定是要远嫁羌国。可历朝历代的和亲公主，又有哪个能有什么好下场？
我能死里逃生全靠你们，请再受我一拜。我摇摇头。明华，你还是太自以为是了，这些东西你带回去吧。我求我爹上书出征，为的不是你，而是西北千千万万的子民。送走明华，我看到门口站着一抹消瘦身形，便知道他也听见了我们的对话。荣礼，你也滚！离开的时候，荣礼回头看了我一眼。我没在意，依旧该吃吃该喝喝，闲时不忘练枪舞剑。我努力充实每一天，试图淡忘这个占据我很多年心思的男人。可某天发现门口已经很久没有传来李叔胖揍荣礼的声音时，我忽然又想起了他。这一次上门的人是国公夫人。她双眼通红，拉过我的手，第一句话就是：锦书，荣礼偷偷去了西北。我大惊，就荣礼那点功夫，和李叔达简直是被碾压的存在，就这还敢跑去西北，不是胡闹吗？他留下了一封信，说他知道自己究竟错在哪儿了，还说他就算豁出性命，也会将你父亲活着带回来。锦书，母亲不知道你们发生了什么，但当初上门求娶，正是母亲看出了你们两情相悦。后面的话我已经听不进了。怎么能呢？荣礼跑去西北，他不要命了吗？我想找李叔，让他和我去西北，结果府内的下人来报说李副将已经请命回西北了。我才忽然意识到荣礼是怎么去的西北。好你个荣礼，竟然收买我的李叔！我当即被马远赴西北，谁知上路前竟不知哪里走漏了风声，明华郡主上门阻拦了我。温锦书，你不能去，你是他们的软肋。现在两国交战，京中不知钻进了多少细作，别冲动，相信他们，好吗？起初我还冷眼看他，等京中忽然多出了许多不明案子，我才知道明华的话是真的。于是我留在京中，白日里抄着红缨枪在街上巡视，顺带揪出了不少内贼，还得了皇上的夸赞。等到大军凯旋，已经是次年4月的事了。城门大开，我爹平安归来，但荣礼却在最后一役为救我爹受了重伤，到现在还下不了床。这是他让我交给你的和离书，若你还是想分开，爹也支持你。我看着我爹经此一战越发苍老的面容，不由放声大哭。爹，他救了你，他伤到哪了？有伤到脸吗？我爹满是感动。没，伤在腿上。闺女啊，你要是不喜欢那个臭小子了，不必顾及爹。我抱着他哽咽道，没伤到脸就还能要，爹，我不和离了。见到我的时候，荣礼一脸欣喜。是我出现幻觉了吗？我好像见到仙子了。果真是和李叔待久了，说话方式都叫他学到了。荣礼，你还要娘子不要？明明是娘子不要我了，在西北的每一天见不到娘子，我都心如刀绞。但一想到娘子，再苦的日子都不累了。爱娘子，想娘子。我脸皮薄，刚想离开，一双大手又将我环抱过去。抬眼是荣礼精美绝伦的侧脸，上过战场的他更添了几分硬朗。你留着和离书吧，日后只要你觉得我哪里对你不好，你都可以直接归嫁。你永远是自由的，锦书。我勾唇一笑，手指挑起对方的下巴，轻轻落下一吻。若我想回大西北，你愿随我去吗？天南地北，我都陪你。至此，我们心意相通。后来，裴炎用一身战功求娶明华郡主，
荣礼一下朝，便兴冲冲回府，同我分享此事。见我波澜不惊，他忽然惊觉：“你早知道裴炎喜欢明华。”彼时，我躺在美人榻上，看着李叔送我的画本子。你以为谁都和你一样蠢笨，看不出什么叫喜欢一个人的眼神？当局者迷，旁观者清。但这并不妨碍我装高深。娘子聪慧。全文完。